年夏天 Lacoste 看准职业网球选手 Novak Djokovic， 洒脱优雅与运动理念为其量身打造同名系列网球服，由他网球上的个性诠释新品。此系列以网球场上纵横交错的线条为灵感，选用精心挑选的布料，以确保品质与功能兼具，同时也针对人体结构裁剪缝制每个细节。至于代言人 Djokovic 的签名则映衬在 polo 衫左边的袖口上，并透过红白蓝等不同颜色的搭配，为单一背景的球场增添玩味性。此外，形象广告更上演一场两代网球王者之间的交错，同时也是向品牌历史致敬，演绎了 Lacoste 的过去和现在，见证品牌经典不变的运动精神与发饰优雅。